神奇联盟的天龙大神君，不对，应该叫你九域天神阁副阁主更符合。五瑶盯着那来者不善的天龙，声音低沉道：呵呵，不愧是神元宫的主母，我的双重身份都被发现了。天龙淡淡一笑，反而并没有非常的惊讶，毕竟神元宫可不是一般的超神势力，所以被他们知道自己的身份也并不奇怪。你难道也是为了那东西而来？苏佑微美眸一凝，沉声道：我可不是，那样东西可是这3位强者需要的，我拿回来干嘛？你们这不是把我往火坑上面推吗？天龙似乎非常惧色那3道影子，而且从他的语气之中得知，也知晓对方的身份来历。堂堂的九域天神阁副阁主，竟然还有这么胆小的一面，还真是少见啊。五瑶嘲讽一笑，直接数落起来，但是天龙并没有生气，然而接受了对方的数落，这倒是让五瑶苏佑威二人感到疑惑了。一直以来，天龙的性格就是极其的高傲，任何数落他的都会死于他的手中，所以就是这般狠辣手段，才让神奇联盟的高层看中，不仅成为了九域天神阁的大神君，同时也成为了副阁主。他们3位的实力已经不在天位神领域，你们要是识相的话，就赶紧让开，不然待会恐怕连尸骨都无存。天龙一直劝着神元宫的人赶紧离开，从表面看似乎并没有什么不妥，可就是这些话从他的嘴中说出来，倒是显得有些不搭了。身为神元宫的主母，自然不会那么轻易的离开这里，而且那东西看可不能被人夺取，一旦夺取，恐怕连整个东周之地都会彻底的毁于一旦，所以无论如何都要阻止对方。天龙，你是不是与对方合作了？还是说在这个地方除了那样东西还有其他之物？这句话或许是五瑶的猜测，可是话语出来后，竟是让一直没有任何情绪变化的天龙发生了微微的变化。当然这种变化还是被五瑶和苏佑威二人给捕捉到了，所以在这里恐怕除了那个东西外，果然还存在着其他之物。至于这个是什么东西，之前的周元都没有和他们提及过，而是说让自己小心眼前的这3道影子。既然你们冥顽不灵，那就永远的留在这里吧。本不想杀神元宫之人，可你们如此难劝，就不要怪我了。天龙立马变了一个人一般，或许这才是天龙的真面目，刚刚的一切都是伪装的，为的就是让他们这群人离开此处。这就更加说明了这里一定隐藏着某种恐怖的东西。紧接着天龙立马朝着那3道影子拱手道：3位亡灵大人，还请你们尽快解决了神元宫的人，不然恐怕你要的东西就会被他们阻止。此话一出，神元宫的五瑶苏佑威等人表情立马一变，这神奇联盟的人果然与这3位亡灵有合作关系，而且知晓自己无法撼动神元宫的气运之力，便是让3位亡灵出手。天龙刚刚也在神元宫这群人与3位亡灵大人的交手下，知晓了气运之力的奇妙特殊，入骨与之硬碰硬，自己将会有不少的麻烦。也不知道为何他们的实力最高的也就高阶天位神，为何气运之力爆发出来如此的特殊强大？毕竟天龙只管辖九域天神阁，至于神奇联盟高层的一些事物他都很少知道，至于气运之力的由来或许也都不清楚，所以才有些不明白为何气运之力如此的可怕，能够做到越级之间的战斗，见到时间已经发展到没有挽留的余地。那3道影子也爆发出了，准备击杀五瑶苏佑威等神元宫的人。3道影子如同幽灵般从暗处显现，他们的气息在寂静中荡漾开来，近似有水流之声，细语呢喃。这些气息渐渐凝聚，化作一滩波动不定的液态影子，它们仿佛有生命一般，缓缓蠕动着，随即汇聚成5道晶莹剔透的水影。这水影犹如利刃，散发出极其恐怖的死亡气息。旋即3道影子意念一动，5道水影便是划破虚空，直冲神元宫。是五瑶苏佑威、小龙与寒和吞吞5人而去水影的所过之处，草木枯萎，万物失去了生机，一片死寂，并且亡灵的气息弥漫而开，将天地都笼罩在了其中。所有的生机都在这一刻都顷刻间吞噬天空，立马昏暗了下来。一股股看不见的亡灵在空中弥漫，吞噬着一切万物，就算是神元之气的都难以逃脱。面对着铺天盖地的水影攻击，五瑶和苏佑威等人面色凝重，他们立刻凝聚出自身的气运之力，形成一道道璀璨的光环，将自身护得严严实实。随着一声龙凤鸣叫，他们5人将力量释放出去，与水影撞击轰隆，天地间仿佛震动了一下，一股无形的能量波席卷整个结界世界之中，空气中电光火石般的碰撞声不绝于耳，两股力量的激烈对撞引发了结界内的空间波动，仿佛连天地都为之颤抖。五瑶和苏佑威等人的脸上流露出一丝凝重之色，但他们的目光坚定，彼此间的气息更加紧密地交织在一起。水影散发出亡灵气息，正在不断地侵蚀气运之力，而气运之力也不是寻常力量，在龙凤齐鸣声下，气运之力也是发出自身的奇妙之法，正在与亡灵力量拼命的抗衡，双方的力量皆是达到了极致，谁也不让谁。然而在一声毁灭性的轰炸下，终于形成了可怕的冲击波，以他们为中心横扫而去，所过之处任何万物都被毁灭殆尽，而不管是气运之力还是亡灵力量，都在彼此的抗击之下逐渐变得支离破碎，最终化为点点水滴，消散于空气中。随着双方的攻势平分秋色，也是神元宫的几人松了一口气，但这一幕的惊心动魄
仍深深地刻印在每个人的脑海中。他们还担心这一次无法对抗对方的亡灵力量，毕竟他们3位的实力可都是超越9重天位神巅峰之上的强大存在。武瑶和苏佑威等5人可以清晰地看到他们脸上的疲惫之意，看来他们也使出了自身全部的底牌。当然最重要的就是这一次他们的气运之力中加入了一丝气运天罡魂，使得他们对气运之力的掌控更加的精纯与强大，同时也在彼此的眼神中看到了更深的默契和信任。气运之力的强大已经丝毫不让他们有些担心抵不过对方了，特别是神奇联盟的天龙大神君。此刻他见到3位亡灵大人的攻击竟然被对方好那5位神元宫的人给成功抵御了下来，这让他多少都有些震惊。就算是他自己以9重天位神巅峰的实力，也断然不可能做到抵抗亡灵的力量。这些神元宫的人似乎并没有想象中那般简单啊，怕是也是有备而来。天龙很快也在武瑶以及苏佑威等人的身上发现了不寻常之处，他们的实力也才高阶天位神上下，为何在他们5人联手的时候可以爆发出不弱于半道神的波动？3位亡灵大人，他们5人似乎有些不同寻常，你们有办法吗？天龙拱手恭敬地朝着那3道影子说到。此时一直没有说话的3道影子，其中一位竟是张开嘴巴发出他那极其空灵的声音，他的声音一出，竟是引得结界世界中都开始荡漾起来。竟然是那传说中的气运之力，难怪能够与我们的亡灵出源神力抗衡，而且你们的气运之力当中似乎加入了能够让气运之力变得更加精纯的能量体，看来你们的确非常的不简单，一旦让你们彻底的激活出气运之力的全部力量，恐怕就算是我们的亡灵出源神力都会远远不及。没想到如今的万界之中还存在着那位无上的继承人，可当真是意想不到啊。不过既然你们是那位无上的继承人，我可以不与你们继续交手，但是这里的那样东西对我们来说非常的重要，我们从遥远的万界之上来此，为的就是寻得它，因为我们已经足足寻找此物千万年，如果没有将此物带回去，我们恐怕无法回去交代。从那道影子的口中得知，似乎他们也并非有敌意，这次来万界圣子之地也不是为了参加，而是寻得他们所需要的东西。可以说他们并不打算伤害万界的任何一人，只要拿到那个东西，他们就离开诸神万界。看来你们真的不是万界的神灵，难道真的是那传说中存在于万界之上来自极其久远的纪元神灵？武瑶苏佑威虽然迷迷糊糊有些知晓他们的身份，但他们现在亲口说了出来，那就更加确认在万界之上真的有更强大未知的存在，而眼前的那3道影子就是其中之一。没错，大宙浩瀚无尽，分为9界，诸神万界虽为3大9大界之首，可在万界之上还有你们未知的神秘存在，所以我希望你们速速退开。那位影子语气倒是有些和蔼，只是那声音的空灵本就不属于这个纪元。不过这东西你们的确不能拿，因为一旦这东西拿了，你们可知整个东周之地都会陷入毁灭。武瑶虎哥苏佑威他们可不会那么容易就将此物交给对方，毕竟这可是东周之地的核心之物。这个我们知道，但我们也有自己的目的，而且你们可知这东周之地的核心之物本就是属于我们的，我们如今前来就是要让这次物归原主。虚无缥缈的影子也是将核心之物的来历说了出来，不过此话一出，倒是让武瑶苏佑威以及小龙雨涵和吞吞5人都露出惊讶的表情。这里的此物来历他们还真的不知道，但就算这东西是他们的，可是一旦被夺取走的话，那么代价就是整个东周之地以及所有的万物神灵都会全部覆灭，这可是一场毁灭的灾难。这样的事情神元宫怎么可能会让其发生？他们神元宫身为诸神万界的超神巨擘势力，其宗旨就是守护万界和平，如果破坏了他们的规矩，那么不管是谁都要将其阻拦，不然那后果可是相当的大。这件事情我们恕难从命，这可是关系到东周之地万物神灵之危，我们是绝不允许，如果你们执意如此，我们也会将你阻拦。武瑶苏佑威身为神元宫的主母，那么身上所背负的责任也是必不可缺的。现场再一次的陷入一场紧张的局面，看来今日依旧避免不了激烈的对决。此时神奇联盟的天龙大神君在一旁煽风点火起来，道：3位亡灵大人，你们无需与神元宫的人商量，你们只要将那物夺取后就能完成你们的目的，这可是你们等待了千万年的时间啊，所以不要顾虑那么多，东周之地的万物神灵对你们来说简直无伤大雅，所以还是速战速决的解决掉他们，不然我怕迟则生变啊。本来3道影子来此就是为了夺取他们所需之物，来都来了，岂能让他们空手回去？那看来我们也只好再次出手了。刚刚我们只施展出了3成的力量，如果你们执意如此，我们便会施展出5成甚至10成的力量，来直接将你们击败。这个东西对我们来说无比的重要，我们只好得罪了。说着，他们3道影子的气息再度暴涨，
而且随着这股气息的暴涨，周身的空气都被那股亡灵的力量所吞噬，直至消散不见，仿佛这股亡灵力量可以轻易地毁灭万界中的任何万物神灵。见到三道亡灵大人再次气息暴涨，天龙大神君的那双眼眸中隐隐闪烁着金光，嘴角也是露出不易察觉的诡异幅度，仿佛他就在等这个时机。然后天龙稍稍退后的几步，他的手指放在了自己的后背之上，然后开始画出一道诡异的符文，让其融入了这片的虚空中，似乎开始了他来此的真正计划。很快，亡灵的气息直接将结界笼罩，这一次的出手已经不再隐藏实力，面对神元宫那般坚决，他们不再留手，准备速战速决，快一点结束战斗，夺取他们的所需之物。